友友们出门了，今天这么大风，给咱们派一个32公里的蛋糕。石景山西山奥园，这个，瞅瞅，哎呀，这蛋糕被吹的。这是去天安门广场了，多少人啊！小雷吗？是啊。啊，这 B 站不更新了呀 B 站，对。B 站到2月份了。对，就2月份。到2月份合同到期了就可以发了。哦，我说那个 B 站怎么一直不更新？对，2月份停更的嘛。哦，我看着应该像你。是1103吗1103蛋糕。谢谢。您看一下吧。那个蛋糕看一下。哦，太好了。瞅一眼吗？哦，对对对，您看一下。这边没问题。哦，好嘞，再见啊。没问题，技术一流啊。你好。你下了闪送吗？你的单是不是到那个西北旺的？这不。沃尔沃的。沃尔沃。对对对。你是放脚踏这还是放哪？就这一箱吗？对，就这个。就放脚踏。2664。稍等啊，稍等。2664啊，对。对吧？对，可以了。哎，再见啊。谢谢啊。哎，没事。就这25公斤，有20公斤吗？我怀疑，抱起来好轻啊。师傅，沃尔沃在这里边吗？能送啥给我？送这个配件的。送配件的？沃尔沃吗？是沃尔沃，打电话了。我让你进去。好好，谢谢啊。闪送是吧？对对对对对。就一个件啊？就这一个。给您放哪？我看，来，不能。不中。我给我几个。那个码他给你了是吗4084。4084啊。这样的吗？闪送是吧？对，闪送，可以了啊。再见。就这一个。搞定了，送了40多分钟，79块4毛5。我给你拿下来，你有包装吗？我没有给你搭包装吧。您是送什么？电脑。电脑，我这边有一个背包。好的。5594。5594，行，我记一下。行，你在门口等下我。你好。5594。哦，好的，再见。6079。对，就这个电脑。啊，再见。43公里的蛋糕，43公里的蛋糕。今天这个天气真把咱们当大冤种啊！喂，你好。您好，闪送，我现在到店里了。他说是2个吗？对，到店里是尾号6381，有2个蛋糕。6381，2个蛋糕。装一下，6381 2个是吧？好。对。取件码告我一下。取件码是2711。行，可以了，好嘞。好，谢谢您。没事，拜拜。2711。这是不怕颠是吧？对，没事。行，不怕颠就好办啊，咱们随便骑，对不对？减速带咱们咯噔咯噔，咱们就过去。他这是什么呀？蛋糕胚子吗？喂，你好，您刚才是取了2个对吧？对，取了俩。好的，谢谢。哎，好，拜拜。好，谢谢。哈哈哈哈哈。还好不是蛋糕，咱们直接无视路上的减速带。那井盖，咚咚咚。咱们来到了西沙各庄，应该有住这边的吧？打个电话。闪送来电。喂，您好。您好，闪送到这个诊所了。我马上就到了。行，我在门口等您好了。好，谢谢您。这个妹子感觉还是未成年呀。尾号6381。是有个收件码。8457。对，就这俩。谢谢您。没事，再见啊。